是牛油果中的战斗机，树林都是几十年起，每一颗的个头都顶一个鸵鸟蛋啊，别的产区真的没法看。今年又是牛油果大丰收的节奏啊！你们看树顶上密密麻麻一整片，而且来这里的人还特别的少，估计是树形太高了，每个果子都接近1斤重了，砸到直接领盒饭了。来这白嫖就等于是赚了。坚果我就不要了，毕竟最近坚果自由，多少有点飘。嘿嘿，橙子和橘子也都开始熟了。大概也是因为长得太高了，别人都够不到。自打我在纽村开始捡破烂呢，总觉得橙子要稠点才安全。这个品种的皮特别好剥，而且还很甜。哇！就在我收获满满打算回去的时候，发现身后有一棵挂满绿果子的树。奇了怪了，之前来了好几次我都没注意到，远看多少有点像柿子。地上掉了一颗，剥开看一下，里面是白色的果肉，而且还很粘手，肉质和气味都十分像释迦果。妈呀，这也太激动了！这不就是传说中的冰淇淋果吗？有多少人只是听说过，但是没见过呀？它吃起来真的是绵软香甜的，超级美味。啊，真香啊！就是又软又甜又香的那种，超好吃。没想到在纽村还能薅到这种罕见水果，冰淇淋果自由真的是太开心了！大家吃过这样的果子吗？